Hello， 大家好，我是紫金。那今天给大家推荐的书籍呢是这一本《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我不知道大家是因为什么听说过这本书啊，但我确实是因为比尔盖茨推荐才看的。因为比尔盖茨推荐的其他书呢，我也不太能看得懂，所以好不容易推荐一本能看懂的，还是要买来看一看的。比尔盖茨在评价这本书的时候呢，说它是一个惊人的故事，真正鼓舞人心。我在阅读他极端的童年时，也开始反思自己的生活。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每个人都会喜欢，它甚至比你听说的还要好。等你听我讲完这个故事，你就会明白什么叫做惊人的故事，极端的童年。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呢，是美国作家塔拉·威夫特福所写。他出生在美国的爱达荷州的山区，他17岁之前从来没有上过学。通过自学的能力考取了杨百翰大学，2008年获得了文学学士学位，随后呢获得盖茨剑桥奖学金，2009年赴剑桥大学硕士学位，2010年获得奖学金赴哈佛大学留学，2014年取得剑桥大学历史学博士学位，2011年出版处女作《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2019年因此书被评为《时代周刊》年度影响力人物。你听我这样介绍呢，你会觉得说懂了，讲成功学的书是吧？哎呀，这类成功学的书我看的太多了，无非是讲自己过去怎么不容易，自己怎么奋斗的，然后现在取得了多么辉煌的成就，然后写一本书啊，献给曾经那个努力奋斗的自己。但是这个故事你听完呢，你会发现这不是一本风雨剑桥录，也不是一个成功女孩的修炼手册。你会感叹她的成就，但你并不希望跟她拥有相同的经历。这本书呢，讲的是教育是如何重塑一个人的。在美国的山区有这样一个家庭，孩子们在家中出生，没有出生证明，一对父母7个孩子，生病受伤从来都不会就医。但令这个家庭最与众不同的事实是，孩子们不用去上学。这就是塔拉的家庭，父亲经营一座垃圾废料厂，母亲是草药师兼助产护士。他从小就在父亲的废料厂帮忙干活，或者呢是跟母亲去制作一些精油。他们与世隔绝，相信世界末日的到来，每天都在囤积物资，为生存做准备。你在看这个故事的时候，其实很难相信，这种荒谬的事情竟然会发生在21世纪的美国。因为塔拉的父亲呢，他有非常严重的偏执症，而且本人非常的偏执暴躁。他有一种奇怪的信仰，就是他认为学校就是一个洗脑的地方，送子女去上学呢，就是将他们交给恶魔。塔拉的母亲呢，又是一位顺从隐忍的一个女人，所以他们住在山里面，与外界唯一的沟通方式呢，就是一台电视。所以塔拉一家从小就生活在父亲思想掌控的生活中。你的童年是什么样子的？幼儿园、小学、中学、高中、大学，这是我们大多数人的成长轨迹。但是塔拉不一样，他的童年只有废铜烂铁、桃子罐头、枪支弹药，没有读书生，也没有大学的影子。他曾经一度笃信自己的未来就是早早的去结婚，继承母亲的工作，去给其他人接生。这个家庭离谱的事情太多，他们一家人哪怕是伤痕累累呀，遭遇了车祸呀、坠楼啊、脑震荡这种事情，他们都不会去医院，仅靠着母亲的一些草药来进行治疗。因为他们的父亲觉得医院也是政府控制人的邪恶手段。如果不知道这是作者的真实人生经历，其实我很难相信这样魔幻、荒诞、极端的事情竟然在这个世界的某个角落真实的发生过。随着塔拉步入青春期呢，父亲从前那些不容置疑的主张开始在他心中动摇。但只要他有一些个人意识的觉醒，想要反抗的意识，他的父亲就会不顾他的安危把他推向正在运作的那种工业的铡刀。而且他有一个哥哥有严重的暴力倾向，会把他的头直接按在马桶里面，掐住他的脖子。他的母亲呢，也无视他遭遇的所有委屈和沉默。家庭所谓的忠诚信条成了困住他的一个牢笼。但好在命运没有给塔拉关上所有的窗，他的另一个哥哥泰勒通过自学离开家并考上了大学，为他播下了一颗好奇的种子，
让他去开始思考，在废料厂之外是不是有一个可以救赎他的地方。他的哥哥呢，泰勒也不断的去鼓励他，说他很聪明，应该去外面的世界看一看。那塔拉的自我意识呢，也在逐步的觉醒。终于在某个晚上，他决定离开家去上学。尽管那时他只有16岁，在替父亲工作的间歇呢，偷偷自学，准备大学入学考试。在几个月的努力之后，他收获了一个奇迹——大学入学通知书。17岁，他才第一次真正走进了课堂。大学对塔拉来说是完全陌生的世界，他不知道论文是什么东西，他也不知道教科书是在考试之前是要用来看的，他甚至也不清楚大屠杀呀、黑鬼呀这些词所代表的实际含义是什么，以至于他在课上问的时候，所有老师同学都像看一个怪胎一样去看着塔拉，这让他感觉自己和周围的生活格格不入。塔拉起初在大学里面是没有朋友的，他也不知道怎么跟室友相处，因为他不知道我们生活在同一个房间当中是有共同承担家务，上完厕所之后呢需要洗手这样的道理，因为没有人教过他。甚至于呢，他接受的教育是反过来的，捷径是虚伪的，污垢才是诚实。那尽管他身处在大学当中，他仍然没有摆脱父母所教会他的所谓的那种真理，开始全新生活。他被自己从前的生活和新的生活割裂成了2个人，一个呢是被家庭紧紧捆绑不舍离去，那另一个呢是想展翅高飞追逐自我。摆脱无知是一条艰辛的道路，塔拉凭着自己的毅力和信念，从不及格到全优生，最后呢他获得了去剑桥大学交换的机会，并且在那里继续攻读硕士学位，后来又成为了哈佛大学的访问学者，那最后呢也取得了剑桥大学的博士学位。求学之路遇见光明，他一步一步重塑着自己的人生，然而代价呢却是他被视为了家庭的背叛者，与父母决裂。其实你在塔拉的文字和采访中能够感受到，即便是今天当谈论起塔拉的原生家庭，塔拉的感情依然非常的矛盾。一方面呢，他想逃离原来的家庭，去开启自己的一个崭新的生活，但另一方面呢，他有时候又觉得父母哥哥其实还是爱他的，他不应该这样做，不应该离开他们。教育改变了他的人生，但是也在他和家人之间画出了一条难以修复的横沟。他已经不是当初被父亲养大的那个孩子，但是父亲依然是养育了他的父亲。家庭终究在我们心中是一块难以厘清是非对错的所在，有时候它给你温暖，有时候呢它令你刺痛。尽管观念不同，立场相左，爱呢却是始终存在的，而且是我们无法去跟家庭做一个割舍的。后来在有一次采访当中呢，塔拉对他与原生家庭的关系是这样表述的。 You said you can love someone and still choose to say goodbye to them. You said you can miss a person every day and still be glad that they're no longer in your life. 这本书的英文名呢，其实叫做 Educated， 如果直译过来，那就应该是教育，或者是教育改变人生。但是你会发现 Educated 跟这个书的书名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可以说是一点关系都没有。后来我查了一下资料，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呢是作者亲自确定的，因为教育呢不太能反映出来这本书的内涵。那这句话呢是来自于诗经，这句话是来自于圣经，也蕴含了作者逃离故乡的山峰，像飞鸟一样去寻求教育，找到了自己真正信仰的山林。塔拉对教育也有自己的看法，他是这样认为的。 What I would come to understand from this journey is that an education is not the same thing as a school. A school is merely the institution through which an education is offered. An education is something you take for yourself. It's a process of becoming. That is the power of it, and that is the danger of it. For some, the word educated has come to mean institutionalized, but it doesn't have to mean that. An education is the remaking of a person. You can submit to that remaking passively,
or you can take an active part. To choose the second is to remake yourself. To choose the first is to be made by others. 比尔盖茨在访谈塔拉当中说过一句话，说我的自学能力在他面前不值一提。可能是塔拉说自己不想成为一个励志美国梦的一个化身，所以轻描淡写了自己的努力以及后面的成就，以至于看到他后面成功的时候，我会觉得有点突然。因为我觉得一个17岁之前没有上过学的女孩所取得她这样的成就，不是说用聪明、天赋、努力就能概括得到的。那因为这本书呢，它本来也不是一本成功学的书，因为书中真正浓墨重彩去描写的是塔拉和他的原生家庭之间的关系。那塔拉将自己的故事写下来呢，他真正想讨论的是教育究竟意味着什么，一个女孩应该如何追逐自我，那自我意愿呢与家庭责任之间要怎样平衡。那塔拉是找到了自己的答案，教育意味着自我创造，让他有勇气去打开生命的无限可能，去接受不同的声音。他曾经活在父亲确凿的规则之下，是主动寻求教育让他发现了真正的自己。接受教育，那世界呢就不再是非黑即白的，而是色彩斑斓的。塔拉说了这样的一段话，我觉得很有道理。教育意味着获得不同的视角，理解不同的人、经历和历史。接受教育，但不要让你的教育僵化成傲慢。教育应该是思维的扩展，同理心的深化，视野的开阔。它不应该使你的偏见变得更加顽固。如果人们受过教育，他们应该变得不那么确定，而不是更确定。他们应该多听少说，对差异满怀激情，热爱那些不同于他们的想法。这段话写得很好，因为其实也可以用来回答很多人的一个问题，就是看书有什么用。因为以前有人问我说，你看那么多书有什么用啊？你还不如看一看 Java 程序设计，你还能有一个好的 offer。 其实在看书这个问题上呢，我很认同罗翔老师的一个观点，他就是说读有用的书呢，能够帮你到达人生的山顶，比如说学校的教材可以让你通过高考去一个更好的学校。但是很多时候没用的书呢，它能够在你人生低谷的时候依然给你慰藉，让你不那么难过，很多事情都能想得开。那教育和读书是一样的，它能够扩展你思维的深度，让你对世界多一份包容。有人说为什么书读得越多的人他显得越冷漠，其实我觉得那不是冷漠，那是冷静与包容。因为他知道这个世界有很多的形态，能够看明白很多事情，他也知道自己想要的生活是什么，该如何去获得想要的生活，所以他会有超过他年龄的冷静和理智。如果实在不愿意看书的话呢，可以关注一下我，我是每周都会为大家推荐书籍的紫金。那希望教育和书籍呢，可以打开你生命中的一道道大门，愿一键三连的你能够像鸟儿一样飞往自己的山。那大家还喜欢看什么书呢？可以在评论区下面留言，我都会收到的。我们下期再见，拜拜。